大家好，台湾呀，这两天是共谍案连环爆呀。昨天那期节目我们才说了啊，在台湾空军呢抓出来了几个间谍，然后今天呢又爆出来啊，这个中科院呢好像也有问题。这个事件呢更严重，就是说中科院研制的这个雄三飞弹啊，这个是在台湾号称的是航母杀手，它的这个经纬仪啊，竟然被辗转送至中国山东维修，相关数据恐让国军飞弹阵地曝光。同时呢，还有这个台湾国防部斥资100亿元委托中科院办理的营区智慧型警监视系统呢，也经传使用中国制造芯片及零组件。所以这两个事件啊，都是引起了台湾人民极大的关注。首先我们来说这个雄三飞弹这个事啊，雄三飞弹的这个经纬仪呢，是生产组装线上测量飞弹弹体、发射箱、发射架所使用的光学校正设备。这个设备呢，它本来是从瑞士的这个莱卡公司采购的，莱卡就是一个著名的光学仪器厂嘛。如果玩照相机的人都知道，那个莱卡相机啊都是非常高档的。那么中科院在使用这个仪器的过程中呢，觉得这个仪器呢有瑕疵，据说呀，他们就联系这个瑞士厂家，要把这个仪器呢返厂维修。结果等到这个仪器修完返回来的时候呢，他们才发现这个仪器呢是在中国山东维修的。然后他们质问厂家是怎么回事，然后厂家说呀，你这个仪器呢，我们是送到亚洲维修中心去修的，所以到了中国山东。那你说这个事情中间有没有一些奇怪的地方呢？对不对？首先你这个仪器是用在雄三飞弹上使用的，那么这个仪器它就应该具有很高的保密性，那么你到哪去维修，应该是定点跟踪的吧？你就是返厂维修，那你要遵循一些保密的规则呀，那你就要提前问好是不是返到原厂维修，里面的数据会不会外露。我想如果做到保密级别的话，这些工作都应该做吧，但是他们都没有做。然后这个厂家呢就把这个仪器呢送到了山东去维修。所以现在我们听到的这一套说辞啊，都是中科院说的。那么这个说辞是不是真实的情况呢？实际姜太公在这啊都是打怀疑的。我们要知道这个雄三飞弹啊是非常厉害的，号称航母杀手，那么这个对共军渡海作战呀是一个极大的威胁。那么我们想，共军多么想得到这方面的资料呀，对不对？那么现在这么重要的一个光学仪器竟然主动跑到山东去了，那么你想想这个东西是偶然的还是工作失误？当然我不好做定论啊，我看到所说的这个过程啊，中间出现的这些失误啊，都是中科院的一面之词。那么事情的最终结果是不是这样的，我没法下结论。第二个，他说的那个营区的监控系统啊，这个系统那大家更应该知道呀，你就放到一般的人他也应该知道呀，它应该是个高度保密的东西啊。结果呢，它这个芯片及零组件呢，居然用大陆的，你说这个奇怪不奇怪？现在全世界最高端的芯片95%在台湾生产，那么你为什么不用台湾产的芯片呢？为什么非要绕一大圈去采购大陆的芯片跟零组件呢？这个是不是故意的呢？对不对？假如说这个监控系统呀已经使用了一段时间了，那可以说你台湾军队的营房里面的一些细节啊，有关的一些军事情报啊，早被中共给拿去了。所以我们就要想这个事情它是偶然的还是人为的。我觉得这个啊完全可以把它定为一个共谍案，可以好好的侦破。所以这种事情我个人是偏向于啊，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因为这个事情太奇怪了，这么机密的两个地方，然后呢都跟大陆产生了联系，那么每个人都会觉得奇怪吧，对不对？为什么是这样的？而且你这都是军方呀，军方难道说没有保密守则吗？能决定这些事情的人他都应该是军官吧，对不对？他没有一点保密素质吗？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事情呢？我觉得这个啊确实应该好好的彻查。所以中共说的武统台湾，他不光是嘴上在说呀，不光是大陆那边在有动作，实际在同时人家的第5纵队，人家潜伏的特务早都在底下搞动作了，早都在为入侵台湾呀做好各项准备了。然后台湾的这些军方甚至政府部门的这些国安单位都不知道在干什么吃呢，还一天在那搞什么党派之争，你台湾都不在了，你搞什么党派之争？
你无论是国民党还是民进党，那你台湾一旦被大陆给统一了，你这些政党还能存在吗？所以现在我认为啊，岛内上下呀，你就应该团结一致，先在内部肃清这些台奸，然后共同抱定抗中保台的信念，这样的话才能抵抗住共军的侵略嘛。所以啊，这是个很严肃的问题。就像台湾的一些人戏称的，你这都成了国防送终了吗？你还跟中共打什么仗呢？你自己的国防的最高机密你都主动送给中共了，你还讲什么抗中保台呢？所以我现在认为啊，蒋介石以前说的那个攘外必先安内啊，这个在任何时候都是正确的。在内部没有一个统一的思想啊，那么你想抵抗外敌，那是非常困难的。好吧，这期节目呢，我们就聊到这儿吧。希望知道内部消息的人啊，多给大家来讲一讲这方面的知识。感谢大家观看，谢谢。